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刷到搜狐娱乐的这条简讯？王嘉尔荣获了2025年度杰出领袖奖，而且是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李家超亲自为他颁奖。刚看到这条新闻的时候，我愣了好几秒，脑子里闪过的第一个念头是破次元壁了。大家想想看，在咱们传统的社会认知里，杰出领袖这4个字通常是跟什么画像挂钩的？是运筹帷幄的商业巨子，是攻克卡脖子技术的科技大佬，是深耕社会公益的慈善家，或者是那些在某个传统行业里摸爬滚打了几十年、德高望重的泰斗级人物。而王嘉尔，一个90后流行歌手、艺人、创意总监，居然站在了这个领奖台上，接过了这份沉甸甸的荣誉。这绝对不是一般的年度最受欢迎男歌手或者最佳舞台表现奖能比拟的。我个人觉得，这不仅仅是对王嘉尔个人成就的肯定，更是主流社会对新时代青年文化领袖定义的一次深刻重塑。今天，咱们就泡杯茶，坐下来好好捋一捋，这个奖到底意味着什么？王嘉尔又凭什么能拿这个奖？首先，咱们来剖析一下这个颁奖规格。新闻里特别提到，是香港特首李家超亲自为他颁奖。大家知道，特首的日程安排有多满，能亲自出席并为一个流行文化领域的年轻人颁奖，这背后的信号太强烈了。我个人认为，这说明了特区政府对文化软实力和青年影响力的高度重视。在过去的很多年里，娱乐明星拿奖往往是行业内部的自嗨，但在2025年的今天，当王嘉尔站上这个领奖台时，他代表的已经不仅仅是他自己或者他的粉丝群体，而是代表着一种能够跨越地域、跨越圈层，甚至跨越国界的文化输出能力。李家超特首的亲自颁奖，其实是在向全社会传递一个信息，在新时代，能够用优秀的文化产品凝聚人心，能够向世界展示华人青年风采，能够带动相关产业如时尚、音乐、文旅发展的年轻人，同样是这个时代的杰出领袖。说真的，看到这一幕，我心里是有一种难以言喻的自豪感的。这说明我们的社会评价体系的包容度在变高，眼光也变得更长远了。接下来，咱们把时间线拉长，看看王嘉尔这一路走来到底经历了什么，才让他有资格戴上领袖这顶桂冠。很多人对王嘉尔的印象可能还停留在那个在综艺里搞笑，在舞台上唱跳的热血青年。但如果你真的关注过他这几年的轨迹，你就会发现，他早就完成了一次极其华丽的蜕变。从最初在韩国出道，经历无数次的汗水与伤病，到后来毅然决然回到国内发展，再到创立自己的厂牌 Team One。咱们平心而论，娱乐圈里自己开工作室的明星多如牛毛，但真正能把工作室做成一个具有国际影响力的文化设计帝国的，凤毛麟角。我个人非常喜欢研究他的 Team One。这早就不是一个简单的服装品牌或者音乐厂牌了，它是一个涵盖了设计、音乐、艺术，甚至生活方式的综合体。王嘉尔在里面不仅仅是个挂名的老板，他是真正的掌舵人。从产品的概念打磨，到全球巡演的舞美设计，再到跨国团队的统筹管理，他展现出的是一种极其罕见的创业者精神和领袖特质。大家想想，要在竞争极其惨烈的全球音乐市场和时尚圈里杀出一条血路，需要多大的魄力和抗压能力？他经历过严重的身体透支，经历过胰腺炎住院，经历过无数个因为时差和焦虑而失眠的夜晚，但他没有停下。这种在逆境中咬牙坚持，在巅峰时保持清醒的韧性，难道不就是一种最顶级的领袖精神吗？我觉得这个杰出领袖奖颁给他的不仅是他的名气，更是他背后那股子死磕到底的匠心和企业家精神。再来说说他在文化输出方面的贡献，这也是我个人认为他最核心的竞争力之一。咱们经常说文化走出去，但到底怎么走出去？不是靠喊口号，而是靠实打实的作品和影响力。王嘉尔的 Magic Man 世界巡回演唱会，大家去看了吗？或者哪怕只是看过一些现场的视频切片。他站在科切拉、Coachella、Lollapalooza 这样的全球顶级音乐节舞台上，站在欧美主流艺人的主场，用流利的英语和全球观众互动，但在最核心的环节，他总会骄傲地告诉大家 I am Jackson Wang from China。 他会在全球巡演的。舞台上把中国的传统文化元素，把中文的魅力，用最现代、最潮流、最符合国际审美的方式包装出来，传递给全世界的年轻人。说真的，每次看到他在海外舞台上用中文大喊，看到外国粉丝跟着他学中文，了解中国文化的时候，我个人的眼眶都是有些微热的。在这个流量至上的时代，很多艺人只关心自己的数据好不好看，代言多不多，但王嘉尔在乎的是我能留下什么。他就像一座桥梁，用年轻人最喜欢的音乐和时尚作为语言，
把东方的文化底蕴翻译成了世界能听懂的潮流密码。这种跨文化的沟通能力和国际影响力，正是领袖之所以为领袖的关键。他不是在迎合西方审美，而是在建立属于华人自己的国际审美标准。这份格局确实配得上杰出二字。现在，咱们再回过头来，细细品味一下王嘉尔在获奖后的那段回应。新闻里说，他表示过奖、感恩、荣幸，并且说这份肯定对我来说很有意义，同时也是非常大的动力。我会继续努力，希望大家期待。短短几十个字，没有华丽的词藻，没有官方的套话，但却字字珠玑，让我看到了一个极其成熟、清醒的灵魂。咱们来拆解一下这三个词：过奖、感恩、荣幸。首先是过奖，我个人觉得这两个字用得极其巧妙且真诚。在娱乐圈，很多艺人拿奖时恨不得把功劳全揽在自己身上，或者发表一番慷慨激昂的舍我其谁的宣言。但王嘉尔说过奖，这是一种极高的自我修养和谦卑。他深知，在浩瀚的历史和众多真正为国家、为社会做出巨大贡献的前辈面前，自己作为一个年轻艺人，能拿到杰出领袖这个重量级的奖项，是时代给予的厚爱，是前辈们的提携，是社会的包容。他把自己放得很低，这种低姿态反而彰显了他内心的高境界。然后是感恩，他感恩的是什么？是特区政府和评委会的认可，是 Team One 背后几百号员工的日夜奋战，是千千万万粉丝的陪伴，也是这个伟大的时代给予他的舞台。一个懂得感恩的人，他的路才会越走越宽。我个人的感受是，王嘉尔从来不是一个独狼，他非常强调团队 team 的概念。他的成功是建立在成就他人的基础上的。这种利他主义的精神，不正是领导力 leadership 的核心吗？最后是荣幸和动力，他把这份沉甸甸的荣誉转化为了前行的燃料。他说我会继续努力，希望大家期待。这句话听起来很朴实，但结合他一贯的拼命三郎作风，你就知道这绝不是一句空话。了解他的人都知道，王嘉尔是一个永远在折腾、永远在突破的人。他永远不会让自己停留在舒适区。拿到这个奖，对他来说不是功成名就的终点，而是二次创业的起点。我个人非常期待他接下来的动作，无论是音乐上的新实验，还是 Team One 在商业版图上的新扩张，亦或是他在文化交流领域的新尝试，他一定会用更炸裂的作品来回应这份期待。其实，跳出王嘉尔个人来看，这件事对整个华语娱乐圈，甚至对整个青年文化领域，都有着深远的启示意义。长期以来，社会对偶像和流量明星是带有一定偏见的，认为他们只是吃青春饭，缺乏深度的社会价值。但王嘉尔用他的实际行动，硬生生地砸碎了这层刻板印象。他向所有人证明了，流行文化从业者不仅可以是娱乐大众的明星，更可以是有担当、有格局、有国际视野的青年领袖。王嘉尔的成功路径，为后来的年轻艺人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范本。那就是不要只盯着眼前的流量和快钱，要把自己的事业当成一份长期的事业来经营，不要只满足于在国内的舒适圈里打转，要勇敢地走出去，到国际舞台上去竞争，去发声，不要只做一个被资本包装的商品，要做一个有独立思考能力、有文化底蕴的创作者和引领者。当你的个人价值与时代的发展、与国家的文化战略同频共振时，你所能爆发出的能量，以及你所获得的认可，将是不可估量的。而且，大家注意到没有，这次颁奖是在2025年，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间节点。当前，全球文化格局正在发生深刻的变化，中国文化正处于从走出去到走进去的关键转型期。我们需要更多像王嘉尔这样，既懂中国传统文化，又深谙国际传播规律，同时还能用年轻人喜欢的潮流方式去表达的破局者。他获颁杰出领袖，其实是时代在呼唤更多这样的青年才俊。这不仅是对他个人的褒奖，更是对一种发展方向的确立和鼓励。说句掏心窝子的话，作为一直关注他成长的观察者，我看到他拿到这个奖，心里除了高兴，更多的是一种欣慰。欣慰的是，他的那些熬夜写歌的夜晚，那些在排练室里挥洒的汗水，那些为了打磨一个设计细节而跟团队争论到面红耳赤的执着，那些在异国他乡独自承受压力的孤独，在这一刻都得到了最高规格的回报。这个世界终究是公平的，你付出了超越常人的努力，扛住了常人无法想象的压力，最终时代一定会给你最响亮的回音。当然，荣誉加深也意味着更大的责任。未来大众对王嘉尔的审视一定会更加严格。他的一言一行不仅代表他自己，更代表着中国青年的形象。但我个人对他充满信心。
因为从他获奖后那段不骄不躁、真诚谦逊的发言中，我们能看到他内心的定海神针。他没有被突如其来的巨大荣誉冲昏头脑，他清楚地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也清楚地知道自己未来的路该怎么走。这种胜不骄的沉稳，在浮躁的娱乐圈里简直是稀缺品质。最后，我想用王嘉尔自己常说的一句话来结束今天的话题 ：Don't stop, keep going。不要停，继续前行。2025年的这个杰出领袖奖是王嘉尔人生画卷中极其浓墨重彩的一笔，但绝不是最后一笔。对于他来说，这只是一个华丽的过门，更精彩的副歌还在后面。咱们作为观众，作为支持者，或者仅仅是这个时代的见证者，能做的最好的事情，就是像他说的那样，希望大家期待王嘉尔在未来的日子里，继续带着他那股子不服输的劲头，带着 Team Wang 的无限创意，在世界舞台上讲好中国故事，期待他为我们带来更多震撼心灵的音乐，更多引领潮流的设计，更多属于中国青年的骄傲时刻。好了，今天关于王嘉尔获颁2025年度杰出领袖奖的分享就到这里。不知道大家对这个新闻有什么看法？你觉得王嘉尔的哪些特质最让你觉得他配得上领袖二字？